天我就是掘地三尺也要把凶手找出来。开玩笑。你闭嘴。哎，思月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啊。四楼拐角处电梯的监控器坏了，你们去看一下吧，龚总监发火了。好，好。Dennis， 你有没有听到我说话？我刚刚去监控室，那段录像不知道为什么已经被删掉了。谁让你先昭告天下去调监控啊？你直接去监控室找出是谁，不就好了吗？你现在在这里说风凉话，你那个时候为什么不拉着点我啊？我哪知道他们能有那么狡猾啊？我拉了。我不管了，反正你今天要请我吃饭赔罪。对不起，晚上我没空。你什么情况啊？我让你请我吃饭是给你机会好不好？追我的人一大把，从这里可以排到纽约。看什么看？没见过美女啊？谢谢四月，你怎么知道我最喜欢唱歌呢？为什么四月今天单独约我出来？你不要说，你好喜欢我。开玩笑啦。其实呢，我今天来就是想问一下上次话剧的事怎么样了，我还有戏吗？哦，你就别提了，那个李宝英的脸到现在还没有好，我们还是等着。哎，四月，不好意思啊，你知道李宝英这个人的，他死都不肯让其他人顶替他的演出。Sorry。 没关系啦，我懂的。没事了吗？干杯。来。不过今年的戏剧节快到了，我到现在手上还拿不出什么作品来，看来今年我不能参加最佳导演奖了。其实呢，我正在写一个话剧，故事是从我朋友那里听来的，我觉得挺好的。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我说给你听听啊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可以啊，说。故事是这样的。喜欢这个故事啊？当然了，你抓紧时间写，写完之后立刻拿给我看。李宝英那个戏可以以后再排，咱们尽快排你这个，应该能赶上戏剧节。你愿意导这部戏啦？当然愿意啦。说实话，能碰上你这个剧本啊，是我的荣幸呢。我仿佛看到最佳导演的奖杯在向我招手。真的假的？但是我还没有信心啊，能不能在演出之前先帮我保密呢？你怎么这么没信心啊？对啊，这万一要出什么状况，我真的超丢人哎。